小孩都。爬楼梯是最累的，比干活都累。马上到2楼了，哎，去了，开门。还是咳嗽。现在又到晚上6点半了，每天睡不醒一样，不知道咋回事。眯了一会儿，下午吃馒头了。今天买了1头大蒜，大蒜太贵了，弄点蒜米。今晚上吃2个馒头，这样也蛮不错了。我切碎了放里边，再吃一下就算了。香油更好吃了，放点辣椒油更好吃了。现在也不能吃辣椒啊，我不吃了，感冒还是咳嗽。有人说好一点，我就当好一点嘛。刚才不是吃了1块吗？那1块我也吃完了，这是第2个了。配点大蒜吃才好吃点。这个就是生大蒜啊，弄碎了，放点辣椒油，放点香油，好好调一下更好吃了，是不是粉丝们？我就随便做一下算啊。老铁们，现在吃过饭了，躺一下，一会儿犯困了，这么多觉，感冒了，还是咳嗽，坐起来，这样好一点。咳嗽还是不好，有人说我吃的肥头大耳的，我也没吃啥好东西，吃面食容易长胖，这个应该是这样。因为北方人都喜欢吃面食，长得比较高大，肥胖。偏胖，南方人喜欢吃大米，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瘦小的。对，山东人的身高比较高的是，我这就算矮的。太困了，一录视频这么困，真的太难了，粉丝们。不知道会不会好一点？礼拜一如果好一点，下礼拜一强制节去了。这闲着不是事儿。河南老铁他最近2天大约，他跟我说也去强制节了。我没去过他那里，日节也不好弄，边闲的人一大堆，就是没活干。我一个，很多老哥也是没了什么事，深圳、东莞到处跑。有的人他可能不知道，有些人说我在哪里，我在庆西3中这边，东莞也是老哥基地，吃住便宜的地方，这边都有10块钱的挂壁房，15块、20块、25块、30块都有，是不是？反正越便宜环境越差嘛。10块钱有可能就是个床位，上下铺。说实话，以前我也住过上铺，现在住上铺我有点害怕。说实话，粉丝老铁们，哎呀，困死了，老是想睡觉，真的是扛不住，老铁们。你看又咳嗽了，要是不咳嗽就好了，我可能好一点点了。河南老铁说他上火了，疼有可能是感冒了引起的。我说过这几天我也没找过河南老铁，反正不是我传染的，我都避免和朋友或者粉丝接触的，是不是？这么困，现在老哥真的扛不住了。你看我吃的就是馒头，晚上搞了1头大蒜，都1块多钱，好贵啊！没办法，因为自己赚不到钱，如果赚到钱了，这点还算贵吗？根本不算贵嘛，是不是？普通人的工资也就3、4千块钱，如果不加班，有可能3千块钱，工资也不高了。我知道很多人看我的笑话，但是支持我的人也有，支持我的我都感谢，看我笑话的我不理他，我就当没这回事不就行了？生气犯不上，气病了没钱看，是不是？待在什么样的环境，这样很重要的啊！人家说跟着千万赚百万，跟着乞丐会要饭，说的没毛病。这是穷人和富人最大的就是圈子，宁可从富人做穷人，也不在穷人堆里做富人，这是人家说的，我也不知道有没有道理。粉丝老铁们，真的是太难了，咳嗽，痰比昨天少了，昨天一个劲儿吐一个劲儿的恶心。嗓子好了，基本上感冒就好了。得慢慢的不咳嗽，是不是？老是咳嗽，山东老哥真扛不住了。因为上次有大哥支持卖药，充话费都没什么钱了说实话，也谢谢所有大哥的支持不会吃的买点肉得有钱是。今天买1头大蒜，我都咬牙买了1头大蒜。我真的是扛不住，咳嗽了，还是不好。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有什么好的？对山东老哥有什么话都可以打在评论区下方留言讨论。